各位朋友你好，我是史东。我要告诉您一件事，今天呢我为您介绍的是一位非常可以说是多彩多姿的一位来宾。我这故事呢可能要讲从两个月以前谈起，因为两个月以前我在 YouTube 上我看了一个 documentary， 就是一个纪录片。这个纪录片是 NBC 拍的，对不起，是 NBC 拍的。他拍的这个内容呢是有关一带一路One Belt, One Road。 让我惊叹的是，这个女孩，这个主持这个纪录片的女孩呢，以我长久做节目的直觉呢，我觉得这个女孩一定有很多故事可以告诉我们。然后我就可以说是顺藤摸瓜吧，我就顺着这个我的线一直找到了这个女孩。然后呢，这位女老师，我不能说那女孩，女老师后来也非常爽快的答应的接受我的访问。那么这就是今天呢我们跟您做这个节目的开始。首先呢，我就依照惯例，我把我们今天的来宾，那就是邵梅怡邵老师，介绍到我们的画面之中。邵老师现在是在香港科技大学教书。那么首先跟邵老师打一声招呼。邵老师你好，欢迎，谢谢。你好，你好，史东先生，各位听众观众大家好。是的，我想这个朋友们一定注意到了，今天我们节目中的主题呢，我们定的是一个可能不是在节目中常见的一个题目啊，叫做长于三种文化之中的孩子。这基本上也是我刚刚节目当中一开始介绍您说您多彩多姿的这个历史背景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之一啊。当然从这个多彩多姿中你以后延伸出很多其他的多彩多姿，我们慢慢的听你慢慢的告诉我们。首先我想把这个今天节目的名称的定义啊，要麻烦你们稍微麻烦点这个老师跟我们定一下。我定的是长于三种文化之中的孩子，主要就是让看这个节目的朋友了解今天我们谈的是一个环境，这个环境可能在这个世界之中呢可能越来越多的人会接触了，就他不只接触一种文化，他接触或两种文化，他甚至接触到三种文化，在他的成长过程中是你个人就是这么样一个实例我所以说我一开头呢我要麻烦您，因为我可以用很简单的方式介绍出来，但是那个就显得很乏味，我希望您能够用自己的这个介绍呢把你的成长过程花点时间给我们介绍一下好吧，赵老师。好，没问题。好，没问题。对，其实这个 title 感觉好像有点令人觉得很混淆。那么其实我觉得这个也是可以理解的，因为其实这个 title 它本来的英文，如果我们换成英文去讲的话，是叫做一个 third culture kid。那在就是现在的一些就是观众可能听到这个词，有些人可能说啊，我听过这个词，有些人可能并不是很熟悉。那么这个 third culture kids 是什么呢？那么在中文呢，现在已经开始有一些文献，会有一些媒体在报道这个概念。那有一些我看到的翻译是第三文化孩子、第三文化儿童，不同的一种方法，但是我觉得今天的这个标题倒是取得非常贴切。那我先讲讲我自己的例子好了。我是小的时候在美国出生，在印第安纳州，但是我其实对于那边的印象非常的薄弱，因为我是从出生只待到了三岁多，我就跟着父母亲就回到了台湾。那么所以其实我常常开玩笑说我父母是所谓的海归第一代，就是在台湾七八十年代开始经济发展比较好，政府需要人才回去工作的时候，父母亲就回去了。那么所以从三岁半一直到十八岁的这个过程，我都是在台湾长大的。那么在中间就也很有趣，因为父母亲是所谓的台湾的外省人，所以父母亲本身对于中文教育，对于中华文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执着。那么我还有一个哥哥，那么当时我们从美国搬回台湾的时候，哥哥已经九岁了，那么我三岁。那我父母亲就非常强烈的意识到说，哇，九岁的这个小孩中文基本上不太会讲，然后更不要讲说去写中文去看中文字。就是我相信在美国的很多的观众都很清楚，可能你们自己有小孩的，有所谓的星期六的这个 Chinese school 中文学校、中华学校，可是小孩子基本上心里面都会非常的排斥，因为他们在美国那个文化环境长大，他们会觉得说我为什么要学这个这么困难的一个语言。那么我父母亲当时就看到我哥哥在学中文当中的一个困境，所以他们决定搬回台湾，很大一部分
是希望我们能够学习中文。那么好了，那既然回到了台湾，那么当然首当其冲就是要让我去念最最基本公立的学校。所以我是非常非常有系统的，从幼稚园、中学到初中，小学到初中，就是台湾现在所谓的十二年国教，当年是九年国民教育。嗯，所以我从幼儿园幼稚园到小学到初中九年，加上幼稚园三年，我就是在一般非常公立的学校系统里面去成长。那么当然，所以很有意思，就是说我的第一个语言虽然是英语，就是在美国，我当时在那个氛围、那个环境里面学的其实是英语。但是三岁半回到了台湾之后，马上很快在半年之内就转换到一个中文的环境跟语境里面。那么转换的太成功了，其实后来我的英语忘了非常的多。那么所以就是说，那么在台湾就基本上就变成了一个非常普通的一个公立学校系统长大的孩子。那么后来父母亲等到快要上高中的时候，当时我们在台湾还有所谓的联考，那么我也经历了联考的这个过程。哦，这样。所以我对、对对对，我也经历联考的过程。那你是真的见过世面。可以这样讲，我应该是说受过磨难的，应该是。对对对。所以我跟我中学的一些同学非常有所谓的革命情感，因为大家都是苦过来，当时要念非常多的书去考联考。但是在那个节骨眼上，父母亲也考虑到说，将来会不会想要送我到美国再去做可能高等教育方面的一个深造。那么当时同样又是有点像是踩着哥哥的步伐，因为哥哥后来是高中的时候就回到美国，他是去念寄宿学校 boarding school。嗯，那我当然每个寒暑假，哥哥从国外回来，他跟我分享他在课堂上学到的很多有趣的东西，我就思考了，我觉得说，台湾的初中教育，是另外一种教育方式。那我看到美国那种比较全人类，就是全方位的启发式的教育，我当然看了非常羡慕。后来我就跟父母提出要求，就说我大学我还是想要到美国去念书。嗯，那当时父亲就说，那你现在这个英文你怎么去美国，你怎么去 survive？ 那么你应该还是从高中开始，你开始再去接触美国教育的制度。所以当时呢，我就从公立的中学毕业之后，我就转到了在台北的有一个美国学校，是台北美国学校 Taipei American School。 所以呢很有意思，我觉得我开始经历到一个很大的文化冲击跟文化的一个转换是在15岁的时候。虽然我人还是每天住在台北，然后跟我父母一起居住，所以我的这个家庭的文化环境还有整个社会的文化环境还是所谓属于中华文化或者是台湾，但是我每天去上学的那个环境是一个全方位的英语的，甚至是美式教育的英语环境。嗯，所以我在很早的这个时候我就接触到什么叫做文化冲击，就是所谓的 cultural shock。 那么，那么在美国学校经历了四年，当然我当时打断你一下邵老师，我想这一次就是15岁的文化冲击要远大于你三岁半的文化冲击，对不对？当然了。嗯，当然了。对，因为特别是我相信观众朋友也很清楚的说，每一个人在成长的过程中，青少年是一个非常重要，关于你的个性、你的人格、你的思维方式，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塑造时期。所以我等于是从一个全中文或者是全中华文化的一个语境跟一个环境里面转换到一个完全不同的环境。所以很有意思，虽然我人还是住在台北，但是我好像是一个人要被切成了两半，分了两个心、两个头脑，就是。一天在学校8小时，我必须用英语去跟一个美式文化去沟通跟交流，回到家之后又是回到一个很传统的一个台湾或者是个中华文化的一个环境，所以这个每天的这个转换是不停不停的在进行。所以这个是我第一次亲身体验到什么是文化冲击或者什么是文化的一个交流。嗯哼，那么换句话说呢，回到我刚刚讲到说在学术的领域里面，所谓的 third culture kids， 他们讲的就是有一个 first culture、 second culture、 third culture。 那么 first culture 一般是什么呢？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相信观众一听他可能就理解了。我举我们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先生，他大家知道说他其实母亲是美国白人，父亲是来自 Kenya 的一位黑人。那么当时他是因为留学生在美国念书，然后就认识了他的母亲，所以他自己本身是在一个所谓的 cross-cultural 或者是在一个 interracial 的一个 marriage 里面他长大。但是很有意思的是，所以他的第一个文化当然就是美国文化，
因为他的母亲，因为后来他父亲很早就离开了，那么他母亲跟他母亲的家庭打带打，所以他的第一个文化就是 American culture 美国文化。可是他在小的时候，因为他父母他的母亲是人类学家，后来到印尼去做田野调查，对，所以他小学好像是4到6年的一个过程当中，他在印尼长大。换句话说，在这个人格塑造的一个期间，他经历了一个印尼的，甚至是穆斯林的一个文化，这个就是他的 second culture。 可是后来他到中学之后，他又回到了夏威夷，那么由他的白人的祖父母把他带大，然后进了一个寄宿学校，后来到美国去继续完成他的这个教育。换句话说，他有美国的第一文化，又印尼的第二文化，可是对他来讲，他并不能说只有美国文化能够define他，或只有印尼的或者亚洲的文化define他，对他来讲是一个非常融汇或一个交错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才讲说，像他这样子的孩子或这样子的人物呢，就变成所谓的 third culture kid， 或者是第三文化的一个孩子。那以我，那回到我的例子来讲呢，我的第一文化你可以说是美国文化，第二文化可以说是台湾文化。嗯，可是我后来回到美国开始念书，那么当然开始跟台湾文化就有点抽离。所以我一方面我可以理解美国文化，一方面我可以理解台湾文化。可是你说我去跟土生土长在美国长大的孩子相比，或者是土生土长跟在台湾的小孩相比，我又好像两个世界不能够完完全全100%的融入。所以我就是处于一个介于第一跟第二文化之间的一个第三文化的一个地段。所以这个就是所谓的第三文化小孩。那么当然也可以讲说，换句话说，我的这个经历我就塑造了一个非常独特，我自己有一个很独特的一个空间，一个很独特的一个经验，它变成了一个第三文化。其实你讲了第一第二，你还没讲到第三呢。well, 第三当然后来，那么到了大学呢，又回到所谓我的本来的第一文化，美国文化。但是在大学的时候，我其实第一年是念了一个 Wellesley College， 就是当年希拉蕊夫人她念的一个，好像蒋夫人当初也是 Wellesley。是的，对，对，我相信很多华人的父母都对这个学校非常熟悉。那么我当时去，第一个我是非常想要到 Boston， 它这个非常historical 的一个地方，再加上我对于就是美国所谓的文理学院这个 Liberal Arts College 就非常的向往。因为我是希望能够在大学四年念一些比较经典传统的东西，但是去了一年之后，我就发现说，哇，美国的这个大学教育其实给你非常非常多的空间跟自由，你有非常多的科目跟领域可以接触，所以我很快的呢，我就选了政治学作为我其中的怎么讲专业，另外一个呢，就是我开始去 explore 这个东亚文化，那么可能。在台湾长大的观众都很清楚，就是台湾因为这个殖民时代的影响，日本文化或者是日本殖民时期对台湾的影响非常大，所以可能在台湾长大的小孩从小就是看着日本的节目、日本的动漫，看听着日本的流行音乐这样子长大的。那么我同时也是有同样的这样子一个经验。所以到了美国之后，很有趣的是，在美国我又去接触全新的这个东洋或者是日本文化。所以当然你也可以讲说，我实实在在又开始去 develop 我的第三文化，就是我对日本文化的一个学习跟接触。所以比如说在美国，很多人是所谓的 junior year 会做这个 study abroad， 他会到海外的哪一个大学或哪一个城市去做交流，去做一个小小的一个留学生。那我当时大三的时候，我就是到了京都做了一整年的一个文化交流，然后就是比较深入的去学日文，去了解日本的文化，所以当然日本又成为了我的一个比较实在的第三文化。但是抽象的来讲就是说，我自己的脑海里有一个空间，可能是一般土生土长的美国人、台湾人、日本人都比较难去理解的，这个就是一个文化它不停的去交流跟交融的时候产生的一个特别。其实我觉得这正是我觉得今天节目中如果我们可以谈到这个 层次的话，这我觉得可能是最有趣或者最重要的一块地方。因为我在相当程度上我可以理解你，我甚至在任何一个海外的华人都可以理解你部分的，你经过的部分的这些遭遇啊，可以这么说。
但是我们不可能全部理解你三种文化在一起的这种遭遇或者这种经验。我想趁这个机会稍微问一下，就是说你个人就从你刚说十五岁，你家里把你从一个传统性的中国学校或者台湾在台湾的中国学校，把你就放在台湾的美国学校，使你在至少一天八小时你要全部用英文来处理你周边的事情。是。这个经验对你来讲是有多大的冲击？因为你刚刚说冲击，这个冲击大家可以想到，就是但是因为大部分人陪我看这个节目，很多人都是大学毕业之后留学到国外，然后他们在经过这种类似的这种情况，但是你那个时候十五岁，那就是另外一个情况， 对不对？是，冲击非常大。那么我讲几个点，第一个当然就是语言方面的一个隔阂。嗯，那我其实不会能讲，当时进美国学校也要经历一个考试的过程。那么非常惭愧呢，我的英语当时差到我第一个考试其实是没有通过的，所以当时心情非常紧张，因为当时因为不晓得能不能够顺利进到美国学校，所以我一方面要准备台湾的联考，那么一方面要准备开始去做英语方面的补习。那么很可惜，因为两边分心的过程，所以第一个考试其实是没有通过的。那么后来当时美国学校招生处就跟我讲说，好，我们现在会给你最后一个机会，这个最后一个机会呢是要到八月初才让你考这个试。那么一般开始是九月初嘛，换句话说我在那个一个月之内就好像要决定我的这个生死命运了，所以当时的那个压力是非常大。那么进了美国学校也会很有趣，在美国学校的体制，它的高中是四年制，并不是三年制，它是从九十、十一、十二开始。那么所以学校招生处也说了，好了，你第二个考试虽然通过了，但是我们发现你英语程度实在是不怎么理想，嗯，所以你必须要经过一整年我们所谓的 ESL， 就是这个 English for Second Language Education， 你要经历这个过程。所以我就进去了，但是这个只是说语言方面，当然学校帮我安排了一年的一个过渡。可是在文化方面或者是在人际交流方面，其实学校并没有办法安排更好的一个辅助过程。那我就要讲了，比如说我们当时 ESL， 可能我们这一届有200多个同学，实际上去念 ESL 的同学不到10个，那么里面就包括从日侨学校来的同学，或欧洲学校来的同学，或者是像我这种台湾本地学校来的同学，我们的英文实在是不好。那么在学校呢，其实就有点被其他的同学看不起，所以我当时除了每天要面对的是一个语言的一个，就是要努力的去把英语念好，这个压力很，这个学就是学校方面就是成绩课业压力很大之外，我还要面对的是怎么跟英语讲得好的同学，还有就是对非常非常的困难，因为他们完全不了解我们在一般公立学校从小长大的一个文化，他们讲话的方式不一样，他们出去玩的方式不一样，他们平常在食堂里面吃饭谈的话题的内容的这个很大的一个文化方面有很多不同的隔阂。那么特别我相信在美国念过高中的或者是有小孩子正在经历高中的这个阶段的听众朋友应该可以理解，在美国的高中其实学校所谓的风云人物一般来讲并不是成绩最好的孩子，可能是 sport，可能是 music， 可能是 drama， 可能是这种我们所谓的课外活动，这些有特别强项的孩子他们做的最好。那么像我们这种 ESL 的孩子，我们连每天课业的压力我们都应付不过来，我们怎么还有时间去参加这种所谓的课外活动？所以我们就在各个不同的阶段被人家所谓的有点是瞧不起啦，或者是他们觉得哎，你们这个好像不能够融入我们这个学校。对对对，那么当然在高中我青少年这个也是非常可以理解的，但是在青少年时期同才的这个接纳其实对于你的 identity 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对我来讲我就意识到说，哦，原来文化的隔阂不是语言方面，还有你的生活习惯，你的思想价值，你的思维方式，你的社交能力，它是一个全盘的一个重新去融入跟接受的一个地方。所以对我来讲我就亲身经历到文化冲击它是多么的实在又多么的困难，而且你要去克服的话要花很多很多的时间，不是说你今天英语好你就马上可以打入那个圈子里面，你还要去学习到很多我们所谓的 soft skills。 嗯，那这个东西我大概几乎是花了3到4年的功夫，几乎是到快毕业的时候我才
慢慢觉得说啊，在美国的那个环境或起码在那个教育体制之下，我又找到一片天地。在你的所谓同侪之间呢，类似的这个英文是第二语言的这个学生之间，你是不是比较容易适应的一个孩子？应该是我特别努力吧，就是我记得当时九年级进去，我每天做功课做到半夜两三点。你是个很好强的孩子吗？可以这样说，但是可能因为自己父母也是读书人，所以从小就觉得说，我从来没有觉得说读书是个压力，其实是一个乐趣，是一个快乐的东西。那么进去之后，还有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因素，就是让我不停的好像自动自发的去念书，或者是想办法要去突破这个文化的隔阂，就是在于我其实应该这样讲，就是可能在全世界各个大的城市里面，所谓的国际学校当然都是所谓的私立学校，那么私立学校当然他们收进来的同学基本上都是社经地位或者是家庭背景比较有能力比较好的同学。那么在台湾这个也不例外，比如说台北某个学校基本上会去念的同学可能是外交官的子女，可能是跨国企业他们搬到台湾工作几年，那么就是所谓国外的孩子他们进来，那么当然跨国企业他们这种高层主管能够来台湾，他们家里的这个经济收入背景是非常好的，所以或者很多时候可能是其他甚至也有当地台湾比较有钱的家庭因为他们有这个能力，或他们有甚至孩子有这个国际的身份可以念这个学校。所以我接触到另外一个很大的文化冲击，就是在于所谓的我们所谓的 class difference， 就是不同社经地位或者是这个族群里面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差异。我在一般公立的学校，我当然是在台北市，其实你也可以说已经是比较所谓的精英家庭可以去念的一个公立学校，可是毕竟是公立学校，基本上学费非常的便宜。那么他们在台湾的话是以学区去分学校，你基本上也不用特别去申请。那么到了美国学校，我就发现说哦，原来我等于是从十五岁第一次接触到这个所谓的社会的现实面，或者是现实底下的一个残酷面，我意识到说，其实在美国学校的同学，他们不见得比我在中文学校的同学更聪明，他们绝对也不见得更用功。当然有很用功的同学，但是他们可以进到这么好的一个学校，然后有这个余韵，他们有很多的空间可以做很多比较活泼或者是比较多元的一些课外活动。其实就是因为他们父母有能力让他们到比较好的学校去念书，所以我等于是一夕之间我就懂了，就我懂了这个世界上的这种所谓的一个运作的道理。哦，原来一个人他从小生长很多的背景跟经验，其实取决于他父母的一个条件。那么在这个时候我就意识到说，那我要怎么样，就是我要怎么样可以去突破我本来所谓的一个局限。当然在我十五岁的一个年轻的脑海里面，我当时觉得说哎呀好像是个局限，如果我父母小的时候就把我送到国际学校，或者是我们有更好的经济能力收入就把我送去很好的这种贵族学校，我是不是今天就不用这么的辛苦。但是我当时就很告诫自己说也没有关系，每个人来自不同的成长经验跟背景，那么你要靠自己的努力去克服它。所以我觉得可能是这样的一个意识之下，让我自己去督促自己努力去克服很多文化调试方面的一些困难。有一个现象啊，我想趁这个机会提出来跟您讨论讨论。因为在我过去有些机会跟在美国做父亲做母亲的人有交谈的机会，是。那么我曾经在一次交谈中或者在一次演讲中，我告诉这些在美国做父母的第一代，你们不管你是中国大陆过来或者台湾过来或者新来过来，我说你的小孩子在学校之中所面临的很多情况是你在亚洲不管你是在中国大陆在台湾不能够想象，不会面临到不能够想象的。其中有一项最重要的就是他会面临到种族问题。是这个种族问题呢，就是说我的意思并不是说告诉这些父母我怎么样教你解除种族问题，因为我没有那种智慧，没有这种知识教你解除，我只有我自己的一种方式。但是我至少我要告诉这个做父母的，你的小孩在学校之中有很多事情他所遭遇到的，他回家不一定会跟你讲。是这个就是其中一个，就是种族问题。
但是做父母的必须要有知道孩子，你的孩子会在学校中遭遇到这种情况，你我相信也一定遭遇过，你能不能告诉我你第一次遭遇到是怎么样一个情况，是怎么样一个你的心情上的反应是什么，以及趁这个机会今天你走到今天这一步了，你对做父母的人有些什么样子的忠告没有？这是非常非常有趣的问题。如果要讲种族的话，那么因为在台湾的美国学校的这个架构之下，其实很有趣，在海外甚至我们今天讲在香港，很多我们当地的国际学校，其实学校里面最大宗的所谓的这个族群不见得是外籍学生，其实很多也是华人，可能是中国大陆来的，可能是香港本地的等等等等。所以我当时并没有觉得种族是个最大的问题，我当时感觉到最大的问题还是我刚刚讲的一个社经地位的问题。但是不管怎么样，我相信每一个孩子在每个阶段都会遇到一个困难。那我当时没回家跟我父母说，我当然有跟父母说，但是他们能不能够就像您讲的亲身的去体验，他们很难。因为像我父母就是也是从小在台湾的教育制度长大，然后当然也是书都考的那个书念得很好，考试考得很好，后来到国外去念书。那么等到他们到国外去念书的时候呢，就像可能现在在看这个节目的很多观众朋友，毕竟到了22岁23岁大学毕业才到国外去的话，你的这个融合问题呢，因为你的本身的这个 identity 比较定性了，比较强，所以可能比较强，所以需要去处理可能比较是语言方面或课业方面。那我是觉得说当时呢就很有意思，我觉得我怎么去安慰自己或者是找到一个支持的力量，主要还是从我一起上 ESL 课程的其他的国际学生来。那么当时呢我们会相互鼓励自己说虽然我们现在的英语程度并没有其他的同学那么好，但是我们应该也要为我们自己本身的母语感到骄傲。比如说日侨学校来的同学，他们当然是日语非常好，他们了解日本文化，他们甚至很多是本身是日本人或者是中日混血的小孩。那么欧洲学校有法国同学，有德国同学，其实他们背后已经在他们身上已经等于养成了一些非常深厚的一些文化的一些底蕴在里面。所以我们只能够安慰自己说不要觉得好像很没有自信，因为其实你的深厚，你英语讲的不好，但是其实你的思考方式还有你 carry 出来的这些文化习惯其实有它的一个底蕴。当然在国高中这个年轻的时候，就是很多事情都是比较浮面比较肤浅的，所以小孩子当然开始就是看说你英语讲的好不好，你的 accent 好不好听啦。但是慢慢慢慢这个东西是会出来的，所以我会鼓励呢，如果现在有父母，就观众朋友您现在自己是做父母的，然后或者是您的小孩子有在经历这样子的一个文化冲击的时候，一定要鼓励他们，就是事情要往远的去看。比如说你将来上大学了，或者是开始在职场工作，很多时候不同文化的因素或者是这个底蕴会慢慢成为你人生里面的一个助力。那么现在目前可能在学校现阶段碰到的一些困难，也就当作是一个人生的一个体验跟磨练吧。所以我觉得说我在中国学校经过联考的这个过程是一个很强大的磨练，然后到了美国学校要去克服语言的隔阂也是个很强大的磨练，只是这样子在不同的阶段跟不同的时间会去孕育你小孩子一个很强大的一个力量，所以就是要不停的去鼓励，不停的鼓励，不停的鼓励。嗯哼，我想把话题再带回到你刚刚说的这个事情，就是说今天你是三种文化之中成长长大的一个孩子，你心里面的那块那个空间或者那块原地和其他人是不一样的。进一步的我们描述一下有什么不同，换句话说，如果你不是从这个三个文化之中的培育中或在熏陶之中长大的话，你今天会是你觉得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不同的人？我这样讲吧，比如说好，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我如果在看 Olympic Game 或任何的一个国际的体育赛事的时候，我确实不太清楚我应该为哪一个国家的队员去加油。对，
那我举个例子，像我是2007年到2010年我住在日本，那么当时在日本有一位日本的冬季奥运的滑冰选手，跟叫浅田小姐，跟那个韩国的滑冰选手，他叫做好像是叫反正就是很有名的那个，他滑得非常非常好，后来是不是后来唱歌的那个女孩，反正他是在那一次冬季奥运会他滑得非常非常的好，那么他也非常聪明，他就决定退出了这个滑冰界。那么就因为像比如说我在日本，因为我人是在日本，开始对于那个一个那边的人民也产生了一些情感，所以像当时在看那种体育赛事的时候，我当然是为日本队加油而不是为韩国队加油。那我就很好奇了，如果当时我是一个住在台湾一般台湾的一个观众的话，或者是美国的一个观众的话，我会为哪一队加油呢？我是不是完全会去考虑到说韩国的选手他确实滑得比较优异，他的这个艺术的造诣比较高，然后等等等等，所以我就意识到说我的这个 sense of identity 其实是不停的在改变的。那么再讲到可能另外一个当然有点 sensitive， 就比如说我现在回到台湾，我常常坐计程车，然后司机就说，哎，你是大陆来观光的吗？我说我不是，我说我是在台湾台北长大的小孩。他就说，哎，你听起来不像，你这个国语怎么这么奇怪？嗯，对不对？怎么好像有大陆口音？我就说，卷舌音太多了。对，卷舌音太多。我说，哦，因为我们家是外省人啦，然后我在大陆也工作过啊，教书过啊，所以可能这个语音有改变。然后呢，我就发现说，我在自己的家乡已经好像不被所谓当地人给认同了，所以在这当然我会觉得很有趣，我当然会说没有啊，其实我觉得台湾人也可以很多人啊，有很多像我这样，你可以叫我小刘师生的叫也都可以，但是我也是个实实在在台湾长了15年的一个台湾人，我说这个或许就是台湾人的一个多元文化的一个精髓吧。嗯， 所以就是说，我觉得在很多时候，我一方面我可以理解，比如说台湾的这个计程车司机他为什么这样讲。我也可以甚至是很故意的讲比较用台湾国语的一个方法再跟他去回应，让他觉得比较有亲切感，但是实际上我也很清楚说我跟他的想法有一些隔阂，有一些差距，但是一方面我也不会觉得说好像心里面很不舒服，我反而觉得很有趣，所以就是在不同的时候我必须要做个身份转换。那么我一方面我可以理解对方在说什么，可是一方面我就心里面好像永远有另外一个声音冒出来在表达另外一个声音，但是我可能不见得在那个现实生活里面会去告诉你。嗯哼，对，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不停的，所以很多人说有点像是变色龙，你在不同的环境变一个不同的颜色出来，可是实际上哪个是你的本性呢？它所有的颜色都是存在的。你觉得这个现象对你来讲是一件好事呢，还是一件坏事？我觉得在大学的阶段或者是大学刚毕业的那么几年，我对于这个好像文化认同的一个混淆，我心里有的时候会觉得也不能讲说不舒服，但是会去做很多思考。嗯，我会问我自己，那么我将来想要在哪一个文化哪一个城市里面去安身立命，可能去成家立业等等等等。那么当时就会有比较多的困惑，可是我觉得近几年我会觉得说其实他对我的不管是我的工作或者是我接下来像我现在有一个很小的小孩我怎么去养育他，我觉得这都是一个所谓的正面资产，就是因为我有这样子多元文化的经验，所以当我在教导学生或者是我在养育我自己的孩子的时候，我觉得我可以用更开阔的眼光去给他们带入不同的思考角度。嗯，所以比如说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在亚洲社会，我在上海交通大学教过书，很有意思的是，往往讲到历史问题，讲到一些敏感的政治问题的时候，我可以提供一个不同的面向，